做早餐雪板。啊？你热身了没？没有。不行，那脱掉，一定要热身。换脚，板板打横的，跟我们一样横的。热身呐、啊，不可以不热身呐、啊。我戴眼镜。啊，你有戴眼镜，放下。塞得大。要热身，多少？快点，不然会受伤。板板不行，下来热身。那个就去做，快点把它脱掉。提高一点，提高一点。来啦，这是 Sherry 说的是快速热身法。你的后脑勺也要弄到啦，你后脑勺没有弄到你就勾不住。要啦，会有雾啦。那他鼻子要露出来，不然他会把气弄到他的眼睛。哦。他的脸这边都没拉到的话，你只要脸弄鼻子。弄脸啊，鼻子不要弄这样。但鼻子你有没有给他涂防晒？不要弄，热身。爸爸，你有踢腿吗？爸爸，你有踢吗？刚到自测也是乱滑，你们慢慢来啦，我之前拿宝哦，给你带送你啊。右边吗？还是要直接往右边走？左边一开始可能会吓到。好，那你带他们走，我看一下。哎，你安全帽没有扣？下面、哦。对，很危险。我有扣吧？有。我有哎。你就是我眼睛看到你就是没有扣。不会啊，就很。很缓吧，很缓。嗯，好，下来，慢慢慢。好。等妈妈来了来。让你姐有缓冲的空间。
边啊？右边。我说我是应该走左边啊，没关系啊，走这也没关系，上去啊，六点，好啦，慢慢认真。啊？姐，你还记得你那个推开，就是平行，然后到转弯的时候，右脚推开，小心小心，推开，可以哈。你们的转弯不是这样推开，然后站在右脚上，然后脚转好。但是路比较宽啊，下面那个路比较窄啊，我们也出不去了啊。我们应该走旁边，对不对？但是那个路有点太窄，没有隔成一半。对啊。哎，你怎么了？没站好吗？脚卡住，小心！等等，斑斑去年会平行吗？啊，斑斑去年会平行吗？那你，你的脸都掉下来，你就会晒伤了。这里，我帮你拉一下。哎、啊、呦、啊！小心小心！上来！他不小心的啦！啊，来来来，过过过过，好，过一下。哎呀、哎，还好吗？有没有怎么样？很痛。哦，真的假的？啊！怎么了？他说他脚扭到了。啊！我拉你，我只是想扶你，怎么办？会不会很痛？啊！啊！我想要拉你，来，来，我扶你。可以吗？还好吗？你确定一下脚有没有怎么样？我知道，那我再帮你剪就好。你先这样。我拉他一下，然后他反而摔倒，我把他拉过来。还好吗？脚确定？嗯。可以吗？稍微叠一下还好。哎呦，
我去帮你捡，来，你先过去，你先滑出去，我再帮你捡。我们也是啊。哎呀。但是隔壁那边比较窄一点点。没有，现在是下半部啊。嗯，好，你先出去，不然我板子挡住你。脚不要闭太闭。好，对，走。对呀、啊。今天你还记得怎么转吗？就是那个啊，不是就这样滑后，这样，然后脚推出去，用右脚站，然后右脚站，有吗？就是你看滑都没有问题，然后右左脚站，右左脚站。不是，你要注意是只有右脚在站。你要不要跟在我后面，老板？你要不要跟在我后面？你跟在我后面。好，好、哦，先往下，往下，然后右左脚站，左站在左脚上，然后滑下来，站在右脚上，老板站在右脚上，对。全部在你转弯的时候就全部站在这只脚，你转过来就站这只脚，然后往下往下站在左脚上，站在左脚上就会转弯了，可以吗？啊，脚不要叠在一起会卡到。站左脚，站右脚。站左脚，还好吗？谁呀？你好吗？好。你怎么了？你怎么摔？扭到吗？线拉到，断掉哦，是哦，哎、欸、啊，这样在那里哦，好好好，你卡到旁边呀，缠到那个线呢、啊？哎、欸，手有没有怎么样啊？手有没有很痛？里面掉下来，我觉得是掉下来。你看它有一节灰灰的，它是掉下来。来，你手有没有怎么样？我只怕你手扭到。来，给我。屁股有怎么样？屁股，那只是掉了。可以用吗？打回去。嗯，抄到我自己的。好了，好了，尽量往下，记得这只可能会掉。上车了。哦，绑着是会啊？怎么每个都忘记了？那没有啊，一开始还、啊，哎呦，踩到自己的板子，好硬哦。对，很硬。我屁股好痛。屁股痛，拿起来以后拍一拍，因为很硬，有点硬。对啊，那是那个你会跳吗？但不会，那是那个 snowball 在用的。
的教练有带我去切。真的、哦？你要平的，多少也不可以斜的起来，要平的起来。你这样往下滑。你这样。好、嗯。好了，走吧。太快跑去扯那个，他会怕是不是？他跑去扯以后又棒棒也包住，那个也包住，然后我扯到也扯到。哦，都慢慢滑，虽然是绿线，但是因为这里那么窄，而且早上雪直接。心态上这个不是绿线哦。这个要在适应中，不要滑太快哦。好，慢慢就好。好热，我已经只穿一件还是觉得很热，脚好开始酸了吗？还好吧，有点。你不要刹车太厉害啊！你要记得踩对脚，就不用太担心啊。哈，你有记得踩哪一脚吧？有啊。对啊，左转往这边，往右边转就踩左脚，往这边转就踩右脚，就踩好它就会回去了。那你就不用一直刹车，万一刹车脚真的很累。我好像没看，没有办法控制。我们要坐到这个缆车，这个缆车，哦，要去这个缆车，这个小屋子，树后面的大屋子，不是右边这个小屋子。爸爸有听到吗？是后面树后面那个屋子，还是缆车？对啊。好，走。那边的话，其实。
身体会往前倾。还好啊，小绿都一直说要前倾啊。是哦。对啊。那就对嘞，前倾之后后脚跟就起来了。你说没有压那么实，是不是？对啊。比较好转。哎、欸，要小心抓了。哈哈哈。起得来吗？要拉你吗？要拉你吗？好热啊！拉着，哦，拎起来。好，不要踩我的板子。脚收回去，脚把脚收回去，把这脚收回去，对，来，给你脚收回去。坐缆车，哎、欸，等会，我的 GO 勾到你了啦，等会啊，哎、欸，好，好，坐上来记得吗？走这边。对啊，好热哦！我要把这个拉开透气，好透一点气。我的有洞啊，可以拉开，你的好像没有。太热，有点热。眼睛受不了啦，你打开眼睛受不了。哇，早不早了？坐上已经抓到感觉了、欸。板板就转过去，踩着你的右脚转过来就好了，就不用刹车，刹车脚比较酸。我知道。啊？对啊，拉起来，你要坐到嘴巴。走着，走后面。直走就好，顺着走就好。缆车啊，我要跟你坐。哦，但是莫让你跟板板坐，你跟板板坐。是不是小朋友要在内侧啊？有吗？你走左边，我走右边。脚啊，
脚足鸡啊，就是他们的足鸡啊，不知道他们跑哪去了，躲起来了。对啊，因为人来了，他们就躲起来了。晚上会不会出来？可能白天一大早很早他们会出来找东西吃，很多哎、欸，跑来跑去，都不知道去哪了。他的脚印。哎呀，不知道跑去哪了。这里有人滑过哎、欸。对啊，很危险哎、欸，我控制不了方向，松雪很难控制。这样摔下去会怎么样？这样摔下去，脚会摔断吧？那个没有嘞，没有穿这个，摔下去了。对啊，不管怎么样，脚都会摔断，就算有穿，也是脚也是会摔断啊。因为脚怎么可以这么高，这样硬折下去？脚平常是站在地上走路，又不是这样让你这样跳。有时候你们跳都很危险。你在哪个地方掉？你这个地方很高啊，这里超高的，比较高的地方。哎呀，开了，有点凉。我刚拉开，现在有点凉，坐车比较冷，拉一半就好了。等下溜哪里？溜外侧，不要溜往局内，溜外面。就在这里练习啊，然后待要去溜那个那边。很恐怖，不会。天气比较凉的，是坐车比较凉，但一旦太冻就很热。受伤，那个人也会受伤，不可以这样子。这里有人溜哎，我们可以这样溜下来。这点恐怖吗？好像有人在溜。可能很不平吧，就一直跳跳跳跳跳。这里有整吗？没有啊，斜的它不会整，它只会整平。会什么意思？会赚钱吗？他滑雪场就是赚冬天啊，应该是会吧。这个算人蛮多的，有些不是人很少。那起来了，那起来了。太快了吧？那你也看得到那里？差不多啦，我有时候坐都没有在放的，坐稳就好了，不用放。找到。
来一点，我马上挡路了，过来一点，过来一点。哇，这里风光好。那个背带。背什么背带？哦，你说你的，那就要调紧一点。你那个朝底下，反着转转转。先给我，好，对对对，朝底下，对吗？好一通啊！不用，这个给你转。等一下，我插进去。好，起来，转好。哎，秀秀。小心！好了，脚收起来，脚收起来，好可爱哦！脚收起来，你先脚收成平的。好好玩哦！你不要再往前了，你要转弯哦，你要转弯哦。好了 ，Go！ 转弯，好，转弯，右脚踩好。好了 ，Go！再坐车上去啊！你不用，我们还是我们刚刚那里也可以去红的那个，还是不要？可以啊，可以。还是要继续练这个？再一次好了。好。再一次，让你姐再顺一次。好。对啊。走。不要去那边，下半部的时候有点顺。
你坐吗？好啊。有哥，你跟爸爸坐。你过来一点，过来一点，爸爸过来一点。Berry， 你跟爸爸，你跟哥哥坐。好，爸爸走。你走左边。去那里看他，去他家看他。他有可能换家，这些脚印就是。对啊，就出来跳跳跳跳跳跳跳，跳很多了，他跳很多路，都跳哪去了？我们可以沿着那个脚印，可是这里可是可能只是他随便乱走的，不是他真的回家的。这些都绕来绕去，这里有脚印。很多啊，满地都是。我们从这一个开始，然后也有往继续往上走啊，也有往左边走。这里还有。好像是那个洞洞，这个。有个洞洞。因为它是往那边。没有，你看它又往上了。他跑哪去了？应该是坐在住在树洞洞里吧，他不会冷啊。嗯，走树洞。没有啊。你看还在走，还在走。你看这只还在走，走走，树很多。走走走走走。走走走。然后这边又一条往上走，这边走走走走走。一起走。这里。没错。咦？咦，这里。这个脚印是从这里的。走走走走走，走下去。这个好像走上来，又、不见了。对，这里好多，还在踱步。啊，都走不见。没有。我想看。陌生人是哦，对。边边滑边看手机，啊？人边滑边看手机，哇塞！哦，你看这个，耍特技啊、哦！耍特技，还把冰块弄掉了。基本上很麻烦，还要再用一下，然后。听说很难。对啊，那你想学吗？就学学看啊。可是他必须你就不用拿手杖了，他没有拿手杖的。他就直接，你看，雪板的就要靠自己手撑起来，没有手杖。但是路很平的时候就很辛苦。
再给妈妈练习一下，我们再去换。对啊，看得出来 ，NG 还不行。姐，就练比较习惯。都在记得哦，慢慢。我已经习惯了。慢慢的，我跟你讲一个诀窍，你这样对不对？是不是要到这边要转弯了，对不对？你身体往前，往前起，后脚跟就抬起来了，然后就稍稍往旁边靠。我怎么没看到小 Z 啊？就是我们三脚下了，往前。哎，小 Z 在你后面吗？对，后面好几排，因为刚刚好有一堆那种雪板的。嗯。怎么了？是你自己坐？我自己坐啊。他在很后面呢。那边上来了。很远呢。好远哦。因为中间就很多人啊，那我们就慢慢滑下去吧，带着机器可以滑比较快。好，走。爸爸，你跟我后面呢？你要。我要你们两个不要。好，你跟舅舅。因为我要按照舅舅的轮。我要跟妈妈。跟妈妈。跟妈妈啦，妈妈。看着，妈妈先教。不用不用不用，我自己卡到了，卡到偏偏，哎呦，哎呦喂啊，为什么鞋子都松开啊？要拨一下，这个应该是什么？啊？可以，够，还好哈。卡到边边。
很棒哦，大家都没跌倒。等一下，我还是跟妈妈。好。不要啊！等一下再坐一次吗？对啊，要坐上去。你为什么还一直刹车？你不是已经学平行了？可是你怎么？比较不怕了。妈妈加油！我说他上上次有学平行。已经忘光光了，忘光光。我这是通常平行，喝水休息。你家休息了？啊？你家休息了？没休息啊？喝个水了。嗯，大家都要喝个水，因为地球很多汗。嗯，在冲餐厅的时候，让他们练习往下冲滑一次。好嘞。我还要去做吗？喝水要去做啊。板坐，要有人跟斑板坐，哎，你要跟斑板坐，我要跟你金金坐，来了呀，来了，他们还没来，我们在旁边一点，莫，你跟斑板坐，一定要两个人哦，没有啊，你们小朋友。有一个人跳，好像一个人的样子，但是他怎么？这个应该也是扑上去了，还没拉，然后又扑上去。你说他掉下去了？应该不是吧？我以为是有人故意跳，因为跳出去可能反而头会被椅子打到。他还在掉，然后椅子、车子已经来了，所以不就撇掉他。爬到另外一边。我们要溜哪里？我们要一一说，我们去喝水一下。还没有带水。是哦。嗯，餐厅就会有水喝。这到底有几个缆车？这个缆车有几个？这一个有雪场哦。要看地图哎、欸，很多吧，应该有至少十几个哦。你说几节哦、喔嗯？可能有八九十吧，会不会？六八，嗯，六九，七十，七十，七二。这个不一样啊，红色的，其实是红色的。什么？你说板子坏了换新的而已吧？那只是板子坏了，那板子多少？七七七八九八十八一。也是差不多了，我看不到刚那个八三，因为我们柱子已经到第七根了，它十二根的第七根。
85应该那是。对啊，我刚才说八九十个。85个，好多、嗯。对啊，你知道开滑雪场不容易啊，要维修这些缆线啊。检查85个。对啊。好恐怖哦。对啊。不过我觉得它好像。好像上面又看起来好像还蛮新的，然后晃晃。这些好像滑雪板都看起来比较小。所以你要去学学看啊，对。但我没办法那么强。但你会蛇板耶，我觉得说不定你学很快，你蛇板你都可以平衡的。蛇板也可以。对啊，所以说不定你的雪板滑得也很好。我是没学过了，你要帮我清掉。谢谢。我以前有贴贴纸的，后来拿掉了，因为它都翘起来了。用这个来刮。嗯。可以这样刮。对啊。不要不要不要用敲的，因为你们的板它扣的没有痕迹，然后敲一敲可能会从鞋子上掉下来，这样危险。你的脚都不会长大吗？我已经不会了，我大人了啊，你还会啊？所以。不会不会了，已经很久没长。天啊，那边要排队。那个我们当然餐厅队要带，要从上面先冲上去。Jackie's Kitchen。这个不要，要 H。嗯，对，要冲过去。这里掉下去蛮好的。哎呀，很，但这雪太硬了。不冻的。不冷。快点拿起来。前面最高的时候，冲的重点呢，身体往前，身体尽量往前，才不。因为为了要冲到那个放那个架子那边。来吧，我们要一路冲下去。对，哎、啊，身体要往前哦。我先吗？对。等一下你示范，然后让你姐看两次，也就等你姐。好。让你姐看在哪里？因为这边应该可以很快就冲到。好。身体要往前比较安全。舅舅先。好。回去，我要去救他的。
一样哦，我们先放东西。对啊，当然是先脱鞋子。身体往前，往前就好了。中国速度超快。对啊，所以就要会怕就。有压力好不好？所以就我一直跟你说，身体往前就好了、啊。可怜的斑板，他上不来，他又没有打横的，他就往下撸。对啊，去救他。哦，好，谢谢，那先坐这边。要拍哪一边？我这边拍，因为这边逆光。好好，嗯，谢谢哦，谢谢你。好，一二三，一二三，还要大一点吗？一二，好，后面有人，好，还有一点水。哎、欸，妹妹，妹妹还没好。我一起买，我一起买。好，一二三，好，看看这样行吗？谢谢。上来了吗？现在爬。对，他刚刚就这样子上来，然后他就就下去了。这样跟板板同一等级，刹车。板板是板板会怕啦，但是为了重力，但是要直的啊，他就怕一路刹车，然后周少也来了，也在尖叫、啊。好，帮我按掉。啊，是啊。